卡洛，我刚才放的河东是今年我以前养过的狗，它叫仔仔，跟你一样活泼可爱。我真的很想它。看到你现在这样健健康康的，这么开心，我就放心了。毕竟有一个人曾经说过，比起哀悼那些不幸的离开， 你说的那个人是我吗？心脏跳得挺快啊。我是被你吓的，那么神出鬼没的就出现了。怎么了？只允许你来海边散步，不允许我来海边了。那你也挺厉害，这么黑的天，你是怎么一眼认出我的？按道理讲呢，我先看到卡洛了，他比你明显一点。